第四代今仔日宣布，因加美国耶鲁大学的研究团队发现到6个月大幼婴仔有大脑预测的能力，而且能力会愈强，未来是语言词汇数量就会愈多。另外也发现到这亲子共读是提升大脑预测力的关键。 实验测试6个月大幼囝先听声才快度的反应，透过头壳底的功能性近红外光谱机来收集处理视觉信息的大脑枕叶神经活动。研究团队发现，就算有声无图，囡仔的大脑枕叶嘛会产生神经活动，出现一种大脑预测能力。 他学会了听到声音会看到图片这样的一个对应关系，所以即便图片没有出现，可是我们看到在负责处理视觉讯息的大脑枕叶呢，也会产生神经活动。 第四代甲美国耶鲁大学大脑发展甲学习联合实验室来合作，发现这种大脑预测的能力愈强，会互幼囝伫1岁至1岁半时口语思虑愈多。另外，父母若愈早读册，互囡仔听，嘛是语言发展的关键。 In the second study, the amount of storybook reading that parents provided to their infant language in infants, but crucially, that association was enhanced by the predictive brain signal measured with FNIRS. 研究团队表示，父母共读的时阵，常常会参幼囝互动，亲像问因看到什么动物，因的大脑嘛重复听甲看，促进大脑的预测能力。这项研究嘛刊伫国际期刊。记者田木里台北采访报道。